首先，非常感谢大家观看本期视频。没有订阅的朋友，记得点击订阅按钮，订阅我的频道。本期为大家带来每周回顾，完美风暴导致比特币和 DeFi 大量抛售。价格行情分析 BTC ETH XRP Link BCH LTC Crow BNB BSV 等市场行情。股市的急剧调整导致比特币价格和 DeFi 代币急剧抛售，但投资者是否看跌？数字资产市场呈抛物线式上升，直到投资者信心受到重创，以至于由于消极的风暴完全结束，本周空头倾斜。我们先了解一下围绕比特币价格、宏观经济状况和 DeFi 现象引起关注的最受欢迎的故事。比特币价格、股票和黄金串联下跌，接下来是什么？不要惊慌嘛，智慧货币鲸鱼正等待以8800美元的价格购买比特币。Yearn.finance 的 1.4 亿美元 ,YES 保险库证明了投资者对 DeFi 的热衷。比特币反映了过去减半的收益，表明2020年的价格为 41K。以太坊汽油费达到 500K 美元，因为 ETH 价格达到2020年的高位 48.6 美元。蓝筹股创历史新高，带动股市大幅下跌。发生这种情况时，与 DeFi 平台相关的许多令牌都进行了纠正。最明显的是 SushiSwap Sushi 损失了近 40% 的价值。传统市场的调整似乎已经影响了比特币 BTC 的跌幅超过 10%， 然后小幅反弹至 10.3 美元至 10.4 万美元范围。更多不一定总能带来快乐。导致美国股市在今年夏天创下历史新高的科技股本周急剧反转，使纳斯达克综合指数下跌了近 5%， 位自6月以来的最大跌幅。苹果股价下跌了 8%， 从 iPhone 制造商的市值中损失了超过1500亿美元。而亚马逊、字母表和微软股价均下跌了逾 4%。 结果VIX 指数自7月中旬以来首次跃升至30点以上，纳斯达克的等效波动率指数飙升至40点以上，几乎是8月中旬低点的两倍。从历史上看， VIX 在过去仅几次升至30年代几乎总是导致大幅回撤。提醒您，当有人开始平仓时，拥挤的交易会带来很多波动。数字资产交易员不仅意识到这种动态，而且尽管多头可能对命运的逆转感到特别闲，但回落提供了重建的机会。由于杠杆购买者是第一批寻求担保的人，因此期货曲线也大幅趋于平缓。期权市场中有很多机会可以利用市场定价错误的优势。 DeFi 令牌是新的粉红色纸吗？以太坊交易在三周内第二次飙升至多个历史新高，而 Uniswap V2 据 Etherscan 称Ruler 现在是天然气使用量的主要贡献者，去中心化交易所之后是 Tether USDT， 然后是最新的 DeFi 亲爱的 SushiSwap MasterChef LP Staking Pool。 因此 Tether 最终脱离了它的最高位置，成为天然气使用量的主要贡献者。它被一个 DeFi 平台推倒的事实在很大程度上说明了该行业的最新发展。就目前而言，超过 93.4 亿美元的资金被锁定在各个平台上。目前 FMaker 和 Uniswap 各自构成约15亿美元的 TVL。 一方面， DeFi 是一个高风险高回报的市场，但交易小型粉红色股票也是如此。两者显然都有市场，并且总是愿意冒险的。可以免除高昂的汽油费吗？对 DeFi 的持续关注以及最近对以太坊的过度活跃导致了高昂的拥堵和汽油费，这导致以太坊创始人 Vitalik Buterin 通过汇总和分片指出了几种解决方案。 ZK Rollups 是一种零知识证明技术，可帮助将许多交易汇总或批处理为单个交易，因此有助于减少以太坊区块链上的拥塞。减少拥堵意味着更低的费用，通过在第二层上执行大多数事务处理，
乐观和 ZK 汇总可以将容量从 15TXSEC 增加到 3000TXSEC。另一方面，分片将基础层的容量增加了 100X。这可能会导致费用减少100倍，但实际上从长远来看不会减少太多，因为对以太坊的需求也可能会增加。解决高额交易费用的唯一解决方案是扩展，并且 Tether、Gitcoin 和其他应用程序通过迁移到 ZK 汇总来做正确的事情。一个积极的进展是 Tether 现在计划增加对另一个第二层扩展解决方案 ZK Rollups 的支持。比特币的死猫反弹和山寨币的关键支撑位可能会吸引进一步的抛售，这可能导致未来几天的走低。纳斯达克标准普尔500指数和道琼斯工业平均指数在9月3日均大幅回调，并在今天开盘，但存在额外的下行空间，这表明交易商正赶赴出口。比特币、BTC 和其他几种主要的山寨币也见证了强劲的获利回吐，这使加密货币的总市值从9月2日的3940亿美元下降到今天的3390亿美元。甚至黄金，这是传统的避风港资产，在过去两天也没有幸免并失去了基础。这表明交易者在过去几周内增加的每种资产类别中都在预定利润。零售交易者可能将当前的下跌视为购买机会，因为在过去的几个月中，比特币和加密货币的基本面已经显着改善，甚至市场数据都表明一些大型投资者可能正在等待较低水平的积累。但是在市场下跌的情况下，谨慎的策略应该是等待价格稳定下来并确认底部后再尝试购买。在购买之前，至关重要的是确定关键支撑位在哪里，这些水平可能会吸引激进多头的底线。让我们找出答案。比特币在9月3日跌破了11000美元和10400美元的支撑位，并达到了盘中低点9958美元。今年秋天完成了看跌的头肩形态，其最低目标价为9540美元。目前多头正试图捍卫10美元的支撑位，但疲软的反弹表明买主认为尚未找到底部。20天指数移动平均线11331美元已经下跌，相对强弱指数跌入了负区域，这表明空头占据了上风。如果空头将价格维持在10000美元以下，则下一个支撑位在大型对称三角形的突破水平，接近9500美元，但如果该支撑位也破裂，则跌幅可能扩大至9000美元，然后至8000美元。如果 BTCUSD 货币对从当前水平反弹并升至11000美元以上，则这种看跌观点将无效。尽管多头在9月2日捍卫了 415.634 美元的支撑位，但他们无法在此基础上继续推高价格。9月3日的激进卖盘跌破20天均线405美元，将以太 ETH 拉低至下一个支撑位366美元。多头目前正试图捍卫50天的简单移动平均线368美元，略高于关键支撑位366美元。当前水平的任何反弹都将在20天EMA处面临强劲阻力。如果 ETHUSD 货币对从该阻力位下跌并跌破366美元，则可能进一步回调至288美元。但是如果多头可以将价格推高至20天均线上方，则该货币对可能会维持几天的区间波动。XRP 在9月3日跌破50日均线 0.265 美元并跌至 0.235688 美元支撑位，价格已经跌破两个移动平均线，并且20日均线 0.275 美元正在下跌，这表明空头处于主导地位。目前多头正试图捍卫 0.235688 美元的支撑位，但任何缓解反弹都可能在20日均线处面临强劲阻力。如果 XRPUSD 货币对从该水平下跌并跌破 0.235688 美元，则可能会进一步回调至 0.19 美元。如果该货币对从当前水平反弹
并高于两个移动均线，则这种看跌观点将失效。这样的举动表明，多头在较低水平上积累，而不是恐慌。Chainlink Link 在9月3日跌破了 12.89 美元的支撑位，并形成了一个较低的低点，从而打破了上升趋势。目前，山寨币在下降通道内交易，多头正试图捍卫11美元的水平。20天均线 14.49 美元已经开始下跌， RSI 跌至负值区域，这表明优势已经转向看空者。救济反弹可能会在 12.89 美元处面临阻力，并在20日均线处再次面临阻力。如果 Link USD 货币对从任意阻力位下跌，则空头将试图通过跌破下行通道来恢复回调。如果他们成功，则有可能跌至 8.908 美元。实力的第一个迹象将是突破20天均线，而下行通道上方的反弹将表明多头已经重回游戏中。比特币现金 BCH 在9月3日暴跌，并触及盘中低点 201.51 美元，这是一个巨大的负值。20日均线270美元正在下跌， RSI 跌至负区域，这表明空头处于主导地位。目前多头正试图捍卫200美元的关键支撑位，但他们很可能在245美元以及20日均线处面临强劲阻力。如果价格从任意水平下跌，头将再次试图将 BCHUSD 对降至200美元以下。如果他们成功了，可能会更深的修正到150美元。然而，如果多头捍卫200美元的支撑位，那么该货币对可能会维持几天的区间波动。由于过去几天的强劲表现， Polkadot DOT 已按市值跃升为十大加密货币。山寨币从8月18日的2美元上涨至9月1日的高点 6.619 美元，交易员开始预定获利。当前的修正将 DOT USD 货币对拉低至 4.50 美元，略高于 50% 斐波那契回撤为 4.431 美元。如果该货币对维持当前的反弹，则可能反弹至 5.7 美元，然后升至 6.8619 美元。相反，如果救济反弹未能找到更高的买家，则下行的下一支撑位是 3.8572 美元的 61.8% 斐波那契回撤水平。莱特币 LTC 于9月3日跌破50天均线55美元和51美元支撑位，并跌至盘中低点 45.40 美元，这是一个巨大的负值。移动平均线接近看跌交叉点， RSI 跌至负值区域，这表明空头占了上风。任何复苏都可能在20天一码处遇到51美元及更高的强劲阻力。如果价格从任意水平下跌，则有可能跌至39美元。如果多头可以将 LTCUSD 推高至51美元以上，并将价格维持3天，这种看跌观点将失效。交易员于9月3日急于在 CRYPTO 点 COM Coin Crow 中预定获利，这导致自4月以来首次跌破两个移动均线，这表明上升势头已被打破。下行的下一个支撑位是 0.14 美元，如果突破，则回调可能扩展至 0.127459 美元，这是3月中旬开始的整个上行趋势的 38.2% 斐波那契回撤位。如果 Crow USD 货币对从这两个水平上扬，则表明多头正在以强劲支撑位逢低买入，因此市场情绪依然乐观。但是如果空头将价格跌至 0.127459 美元以下，则下一个支撑位是 50% 斐波那契回撤位 0.107801 美元。Binance Coin BNB 于9月2日收盘 UTC 时间高于高位阻力位 24.4588 美元，这表明市场情绪看涨。然而情绪很快就改变了，9月3日BNBUSD 反弹并跌破 20.5710 美元的关键支撑位。这是一个很好的例子，说明情绪如何在瞬间波动，因此交易者应始终保持高度警惕。当价格跌破两个移动平均线时，
则表明疲软。空头现在将试图使货币对跌至 18.23 美元，如果该支撑位也破裂，跌幅可能扩大至 16.40 美元。如果多头可以将价格推高至 20.571 美元以上，并将价格维持三天，这种看跌观点将失效。这样的举动表明当前的下跌是一个陷阱。多头未能在9月2日将比特币 SVBSV 维持在200美元以上吸引了抛售。该抛售在9月3日加剧，将山寨币拉至 146.20 美元的关键支撑位。从目前水平反弹的疲软尝试表明，多头缺乏对该支撑将持有的信心。如果空头将 BSVUSD 跌至 146.20 美元至135美元支撑位以下，则可能跌至77美元。相反，如果多头积极捍卫 146.2 美元的水平，则该货币对可能试图升至200美元，并在这两个水平之间保持区间波动几天。如果你喜欢本节目，记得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这样才能第一时间收到我发布的新视频。你的关注和支持是我持续更新最大的动力。感谢大家。